這群平均年齡72歲的長輩志工，經過去年中嘉寬屏三觀農鄉組稱，甲着推廣中心合作，培訓的芳雜種子志工，今年深入社區，配合宣導媒體視讀，甲着防詐騙。第一站來到永康區的新公里，佇個里長詹文俊，甲着志願服務推廣中心的督導涂家龍的帶領，有志工網頁指定8位，因伊着情景的底腳。學外伊的經歷，因為繼承一塊土地，結果各自外樓被詐騙集團來鎖定，土地差一點被騙走，借此來宣導防詐騙、護財產以及保護各自的重要性。反詐騙宣導呢，其實在很多單位都有在邀課，那包括呢我們已經配合過的銀行、郵局，甚至呢我們在地的永康分局都有。那麼我相信今天是非常非常特別的一堂反詐騙宣導哦，因為我知道好像他們有在排練，有一出短劇要呈現給我們大家，所以呢，今天我們的到客的老人家，還有我們的里民朋友呢，我覺得非常非常榮幸來參加今天的這個課程。這群防止詐騙的經濟志工，佇個各行各業退休以後，一寡還佫佇個公家機關來擔任志工的服務，有稅務局、金融、保險等，借由額外伊的防止詐騙情景底腳，同時嘛宣導政府的地址移動即時通，化解詐騙的技巧，裝熟悉。加做公務機關等，呼籲民眾在收到詐騙的電話，一定莫恐慌，先來查證，避免走入去詐騙集團的陷阱。聖誕節對不對？不要馬上想說要傳給別人，我們要先對，會害到自己，害到別人。我們要先看一下裡面的內容是不是正確的，然後再去聽聽看別人的意見。聽的話，你不是聽路邊的人講，你要聽，比如說它裡面的是醫療報道，就要去問醫生，就要去問護理師，不是公幫了我熊公之前這些護理師講你得去相信。然後這邊幫我記一下，如果你沒有手機的話，也可以拍下來。這個是查核的8個步驟，要了解訊息的來源啊，然後看作者是誰啊，看發布的日期是什麼時候。根據警方受理詐騙案件的統計，114年度受理的案件有16萬件，財產損失金額超過893億。會中除了宣導防止詐騙，主辦單位中嘉寬屏三觀農鄉組稱，為了善盡企業社會責任，嘛借此來教導長輩認識媒體，面對資訊的發達。到底媒體的消息，什麼是真的，什麼是假？教導長輩學曉如何來判斷，甲着查證，避免受騙。台南新聞林彥根採訪報道。